在蒸熟的豆腐里加入盐糖、豆豉及米豉等调味料，接着搅拌均匀。草屯镇三角社区每个月一次的自主学习课程，这次要教婆婆妈妈们做养生豆腐乳，指导老师都是社区妇女所担任，不仅发挥所长，也在付出过程中得到教学及备课的经验。豆腐就是要先蒸，比较不会坏掉啊。就是之前有一个老师学的啦，就啊，他现在往生了，跟我平时会往生呀啊，所以我平时这个物件个社团。其实我们这个社区这个自主学习是经由群组里面的学员自己的强项，会做豆腐乳啦，会做那个面包或是做馒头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大家集思广益，就是推荐他出来当这个指导老师。整个制作过程完全没有添加剂，天然发酵熟成后就是好吃的豆腐，不但风味好，还具有高营养价值。所有的成员都认真的参与，享受动手制作的乐趣。你在这边做豆腐乳的过程里面，大家就觉得感情越来越好，也更熟悉了，这也是另外一个收获。除了有得吃，然后大家一起做一些事情的感觉是很好的。最主要的是我们用的材料都是非常健康的东西，我们不会添加任何一些防腐剂之类的，我们都是用高粱，然后用酒这样子天然的杀菌剂来取代一些其他的添加物。社区表示，透过自主学习课程的推动，陪伴社区妇女找到自我的价值与力量，并且在练习过程中培育多位志工成为种子老师，为社区长照服务的福利带来莫大的助力。记者洪一伦，草屯采访报道。